中国始终是非洲为同呼吸共命运的好兄弟。中国对非合作一贯坚持真实亲诚理念和正确义利观，始终尊重非洲人民意愿，立足非洲各国需求，不干涉非洲内政，不把自己的意志强加于人，不附加任何政治条件，不谋取任何政治私利。中方致力于同国际社会一道，加大对非洲国家支持力度，努力帮助非洲国家减轻债务负担。目前已有44个非洲国家和非盟委员会同中方签署了一带一路合作文件，这是非洲兄弟对中非合作投出的信任票。中非合作从来不是封闭和排他的，我们也欢迎国际社会各方加大对非洲的关注和投入。谁在真心为非洲人民谋福祉，非洲国家最有发言权。我想提醒蓬佩奥先生，抹黑中非合作，挑拨中非关系，并不能让美国再次伟大，这种图谋也不会得逞。